2023年过完了，很多人觉得去年的经济都不怎么好，如果手里有点钱的话，都不敢去买房，也不敢买车，那这些钱怎么办呢？很多人呢都会存到银行去，即便现在的银行利率一再在降，但是很多人依然觉得把钱存到银行是最安全最把稳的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来聊一下呀。20年的银行经理他就透露，今明2年如果你要存定期的话，一定的建议5不存。到底是哪5不存呢？视频看到这里一定要点赞收藏，免得哪天你想看不到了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第一个不存呢，就是别将你的钱呢存到小银行去。那说到小银行，我觉得很多人应该知道小银行它有什么优势，就是它的利息要高些，但是呢，它也有一些弊端，就是它的安全性呢不怎么好。因为小银行是那些规模较小、信誉较低、资金链比较弱的，而且风险防控能力比较差的银行。这些银行为了吸引客户的话，它肯定要把它的利率提高。但是大家想没想到，这些小银行它真的存在着流动性的一个风险。如果遇到资金紧张或者客户大量取钱的话，小银行可能没有办法及时的兑付利息。所以呢，这些小银行它的信用真的非常的危险。所以有钱的话，一定的不要存到小银行，一定要存到我们的大银行。到底是哪几个大银行呢？知道的赶紧在视频下面敲出来吧。那第二点就是什么呢？就是有钱的话呀，不要存5年定期。5年定期是目前市场上最长的定期存款，它相比较短期的存款，它的利息呢要高一些。那很多人就会觉得我手里有余钱的话，暂时不用存5年的话，能够多赚点利息。但是大家发现没有，现在当前的经济环境下，5年定期并不是一个明智的选择。为什么这么说？首先我们看一下5年定期存款，它存在着流动性的一个风险。5年定期意味着客户要把你的钱放到银行里，5年不能够动，只有5年以后才能够拿出来用。但是在这5年当中，万一你要是有什么事情，或者是一些突发事件的话，是没有办法取出来的。如果取出来的话，就会损失掉一些利息。所以呢，5年的定期真的是不大好。而且还有一个原因，就是5年的定期存在通胀的一个风险。所以呢，最好不要把钱存5年的一个定期，这也是20年银行经理透露的一些方法。那第3个不存就是什么呢？就是3月4月不要存款。那很多人就疑惑了，为什么3月4月不能存款呢？而且我存钱存了这么多年，还从来没有听说过这个要求呢。在这里呢，我就跟大家聊一下，3月4月是每年的财政收支高峰期，在这2个月，国家会大量的收取税款，同时呢也会大量的支出财政预算。这样的财政运作是会对市场资金供求产生了重大的一个影响。一方面呢，3月4月是银行的资金紧张期，由于银行要缴纳各种税费和资金，同时呢也要满足客户的一个贷款需求，那银行的资金方面呢会出现很紧张的一个情况。为了吸引客户存款，银行呢会提高存款的一个利率，尤其是活期存款的利率，这对于客户来说是一个存款的好时机。那另一方面呢，3月4月是债券市场的利好期，由于国家会大量发行债券和地方债，同时呢也会大量的购买债券以及支持经济发展，债券市场的供求关系会改善，债券价格呢也会上涨，那债券收益呢会下降，这对于客户来说是一个投资债券的好时期。因此在选择定期存款时，最好呢是避开3月4月2个月。那客户呢可以选择在这2个月将钱呢存在活期，或者是购买债券类的一个产品，这样呢可以获得更高的一个收益和更高的一个流动性。这也是为什么3月4月最好呢不要存款的一些原因。那第4个不存呢，就是别轻易办理银行理财。很多中老年人呢对这个理财呢不大理解，去存款的时候被一些理财经理呢忽悠就购买了，等到你的期限到了以后，以为自己的收益是稳妥的，但是没有想到会出现一些亏损的情况。所以呢，千万不要轻易的办理银行的理财，特别是对这些理财不懂的话，万一亏了也是划不来的。那第5个就是什么呢？千万别忘了分散自己的投资。分散投资呢，可以有效的避免因为单一投资出现问题而导致整体损失的一种情况。在选择定期存款的时候呢，最好不要把所有的钱都存到银行，而且是存一个3年或者是一个5年。这样的话呢，你的流动性呢肯定不太好。那具体该怎么来存呢？其实呢，可以分成几等份，一等份呢可以存一个3年的定期，另一等份呢存个1年的定期，还有一小部分呢可以存一个活期。这样家里有什么事情的话，可以呢马上拿出来用，这样呢也不会影响你的利息。总之来说，一定的把钱呢要分散在不同的银行和不同的期限当中，这样可以增加自己的收益来源和流动性。所以说很多存钱的一些小秘诀，大家呢也要多多了解一下。今天呢就跟大家聊到了20年银行经理透露的建议5不存，不知道对你有没有帮助，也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。